站住！站住！你们俩过去帮忙！住嘴！站住！站住！你跑！ 小林子，怎么是你啊？是我，别怕，走了，赶快走。人呢？哪儿去了？人呢？那儿，给我出来！人那儿呢？出来！ 这边了，现在不知道去哪儿了。洞里边去。嗯，那你呢？和你一起啊。你们干嘛呢？你管我是干什么的？忙你的去。等你们出来，有人找事儿。什么人？谁找事儿？怎么回事？ 赶紧走，不然报警。大哥，撤，走走走走。好，散了散了，带我去吧。哎，那门怎么开着？就把它关了。哦。 我给何然打个电话。哦，你打吧，我没带手机。喂，何然，松原路179号，一家纹身店，疑犯是一个身上有蝎子纹身的人，他有可能是纵火嫌疑犯。我跟李希成现在被困在附近的一个集装箱里。对，我给你发位置，你赶紧派人过来。 希成，
对不起啊，牵连你进来。我一点事儿都没有，而且你根本不用跟我说对不起。我这个人啊，从小就喜欢仗义，就冲着你跟这个案子三年，三年这个劲儿啊，我都要帮帮你。我做火灾调查这么多年，已经手了大大小小几十个案件，这是第一个没有完结的案子。 如果凶手继续逍遥法外，他有可能犯下第二起、第三起案件，那怎么办？而我的工作可能会帮助警方锁定犯罪嫌疑人。我觉得这些都是我应该做的。我觉得我没有帮错人。这何警官一个箱子一个箱子的找，也不知道找到什么时候。这外面的情况我们也不清楚。咱们现在只能在这儿等了。来不及的牵挂和叮咛，潜藏在心里，匆匆留下。 内心的背影，或许这是一场最为漫长的冬季。只有爱才可以将黑暗隔离。经历过尘埃风雨，迎来更美樱花季，灿烂的笑容。 你疯了吗？谁让你这么救援的？人要出意外了，你负得了责吗？正经点儿，你现在是正式的消防员了，得有个正式的样子。生命就快要走向光明。每个不平凡的你，不要轻易放弃。在蓝天下。 自由呼吸，就这个箱子，啊，快快，帮我扶一下，是，小心点啊！一冰，哎，对不起，我来晚了，你没事吧？我没事，你放。 我没事，没事，你放，我没事，没事，你放，我没事，没事。谢谢怎么样？哦，谢谢我们已经布控，王收房。啊，兄弟，你没事吧？啊，他叫什么？何然。哦，何警官是吧？啊，对。啊，我没事，一点事儿都没有。那我们赶紧回队吧。啊，走，慢点。别走！哎，我去你的！哎哎，放开我！放开我！ 老四，过来！放开！放开我！看一看，熟悉吗？不熟悉。3年前，你纵火杀人灭口。 这都是拜你所赐，叫蝎子是吧？我现在给你一个坦白从宽的机会，你最好好好的想一想3年前的这几个案子，也把这几年的事儿一并交代一下。警官，我都不知道你说什么。跟您说实话吧，其实我啥事儿也没有。
一边啊。